色彩亮丽的花卉，生动可爱的鸟类，还有活泼有活力的小鱼儿，这些都是书画艺术家最爱的题材。云林县文管处18号邀请台中市华裔女子画会前来，让民众近距离欣赏耀眼的水墨画。画工非常细，然后。 就是也很色彩也很鲜明的这样子。这幅画，因为它有深浅，有表现出墨韵，然后荷花也有深浅跟墨韵，算是一个很好的佳作。好，可以，我可以把它拍照起来来做我学生的范本。 台中市华裔女子画会成立于2008年，至今已经15年了，是由中部地区精英艺术家所组成的书画名师云集，也有不少新一辈女会员加入，作品多元丰富。文化是可以多面性的，对我们来讲，有机会我们很高兴来看这个展。我们是中部地区唯一的女性艺术家学会，会员超有80几个。 那本次呢，来这里展出的有75幅作品，山水，还有人物、花鸟都有。也希望说各位云林县的喜欢书画艺术的伙伴们能够抽空来给我们指教。展出内容以会员近期的作品、水墨、书法、教材等传统东方媒材艺术为主。 老中青会员互相切磋精进，又兼具女性优雅的气质。来宾们专注欣赏，就像经历一场艺术的洗涤，焕然一新。新唐人亚太电视廖丽芬，台湾云林报道。